同学们好，我们上节课给大家介绍了中医骨伤科的发展简史，大家对中医骨伤科有了初步的认识。这节课开始，我们学习中医骨伤科的基础知识。我们首先学习的是损伤是什么，常见的损伤分类有哪些？什么是损伤呢？我想说到受伤，同学们可能会说自己在日常生活中或多或少都受过伤，比如被桌角碰到过，运动的时候扭过脚。那么，如果请大家用比较概括的医学术语把损伤表达出来，可能还是有难度的。我们书上是这样概括损伤的：损伤是指人体受到外界各种创伤因素引起的皮肉、筋骨、脏腑等组织结构的破坏，及其带来的局部和全身性反应。在这句话里面，指出了损伤的原因，外界各种创伤性因素。就像我们刚刚说的时候，运动的时候把脚扭了，那么这个损伤的原因就是外力。损伤的部位是皮肉、筋骨、脏腑。脚扭了，轻一点可能是韧带的拉伤，重一点可能是韧带断裂，甚至是骨折。损伤的结果呢？损伤受伤局部会有反应和全身的反应。脚扭了，什么感觉？受伤的地方会疼，会肿起来。这是局部反应，那么全身反应呢？一般都见于损伤比较严重的情况，比如发生车祸的时候，发生全身多处骨折的同时，病人出现了昏迷、休克，这就是全身反应了。所以，任何一种损伤，我们在临床诊治的时候，都要注意找到损伤的原因、损伤的部位、伤后的情况，这些都是我们诊断损伤的、治疗损伤的基础。现在我们先来学习一下损伤的分类。刚刚我们讲了损伤的概念，它只是对损伤的高度的概括性的认识。现在我们通过对损伤的分类，可以对损伤有更加清晰的认识。对疾病进行分类是进程临床思维的第一步，分类为进一步的治疗做准备，同时也是学习医学知识的基本学习方式。损伤的分类。首先，按照损伤的部位，将损伤分为外伤和内伤。听上去是不是很简单啊？伤在外面的叫外伤，伤在里面的叫内伤。当然，提到内伤，我想同学们可能会想起金庸的小说，那些武林高手一出手，并未接触到对手，但对手已经吐血而亡了，死于内伤。这个内伤可不是我们要讲的内伤。那么，我们先来解释一下外伤吧。外伤是指皮肉。筋骨脉的损伤，可以根据受伤的具体部位分为骨折、脱位与筋伤。这个大家应该还是比较好理解的。还是以脚扭伤为例，跑步的时候，脚在不恰当的外力作用下扭伤了，会发生骨折、脱位、韧带损伤。这个韧带呢，就属于骨伤里筋伤的范畴，所以脚扭伤属于外伤。还有，我们图片中可以看到，踢足球的时候发生了小腿的骨折、肘关节的脱位等等，都属于外伤的范畴。那内伤呢？内伤是指脏腑损伤及损伤所引起的气血、脏腑、经络功能紊乱而出现的各种损伤内症。脏腑损伤，你像车祸的时候，人被车撞到了腹部，导致了肝脏、脾脏等的破裂，就属于脏腑损伤了。这个是好理解的，损伤所引起的气血、脏腑、经络功能紊乱而出现的各种损伤内症，这个需要跟大家好好解释一下了。这是一个从高处坠落导致骨盆骨折的患者，因为骨盆骨折可以引发大量的失血，所以患者出现了神志不清、血压下降，这个就属于损伤引起的内症了，而且是需要及时抢救的内症。否则，患者会因为失血性休克死亡。人是一个整体，所以损伤虽然在外，但损伤一旦发生，必然会使气血受伤，从而引起脏腑功能不和，出现各种内症。明朝薛己说过："肢体损于外，则气血伤于内，营卫有所不管，脏腑由之不克。"再看这样一个报道，女智者在崴脚12天之后突然离世。他的死因是什么？急性肺梗塞。
所以我们在诊治损伤的时候，不能够只注意到损伤局部的情况，还要考虑到全身的情况。下一个分类是按照损伤的性质进行分类，按损伤发生过程中外力作用的性质可以分为急性损伤与慢性劳损。急性损伤是由于急剧的暴力所引起的损伤，比如踢球的时候被对手撞到导致小腿骨折，就是一瞬间的时期，这种损伤属于急性损伤，受力很突然，损伤发生得很快。慢性劳损呢，则是由于劳逸失度或体位不当而使外力长期积聚于人体所导致的病症，这个大家也很熟悉，看图上的坐姿。正在听课的同学们，你们做过没有？图中所示的四种坐姿都是错误的，长时间这样坐下去就会出现颈肩痛、腰痛。这个就是慢性损伤，是一个长时间积累的过程。按照受伤时间的分类，可以把损伤的时间分为晨伤和心伤。心伤是指近期2到3周以内的损伤，或者发病后立即来就诊的。那么晨伤呢，又称为速伤，是指心伤失治日久不愈，或愈后又因为某些由于隔一定时间在原来受伤部位复发者。这里有一个重要的时间节点，需要大家一定记住，2到3周是心伤和晨伤的分界线。为什么要这样分呢？从心伤和晨伤的定义里，我们不难发现，这两者的治疗和愈后会有很大的差别。比如脚扭了，如果一受伤就来看病呢，我们看的是一个心伤的患者，经过检查，他只是韧带部分损伤，我们可以给他用石膏固定3个星期，基本上就可以恢复得不错了。而这个患者受伤以后，因为只是部分韧带损伤，自己没有太在意，没有及时的就诊，过了2个星期，他感觉扭伤的部分仍然疼痛肿胀，再来医院看病，这个就属于晨伤了，可能固定治疗的效果就不好了。因为损伤的韧带没有得到早期的自动休息恢复，所以它有可能会变得很松弛，以后活动的时候呢，很容易再次受伤。所以呢，受伤最好及时就医，不然可能会耽误病情。按着受伤破损情况分类，根据受损部分的皮肤黏膜是否有破损，可以分为闭合性损伤与开放性损伤。这个分类很重要。我们在检查病人受伤情况的时候，一定要区分好是闭合还是开放性损伤。我们来看图片，哪个是闭合损伤，哪个是开放性损伤，这两者的区别是很明显的。皮肤有破损的这个是开放性的，它在治疗过程中有个特别明显的风险，就是感染。而这个皮肤完整的是闭合性损伤，它感染的可能性就比较低了。所以我们在诊治伤者的时候，一定要分清是开放还是闭合性损伤，这两者的治疗方法和可能出现的并发症是不一样的。按受伤程度分为轻伤和重伤，有什么用呢？对了，轻伤不下火线，对人体影响会比较小。那重伤呢，是不是需要我们在诊治过程中高度重视，并且要注意全身情况？还有，当我们接诊多个伤者的时候，先诊治哪个？先来后到，还是先重伤后轻伤？当然是先重伤后轻伤了。所以一定要分清楚重伤还是轻伤。当然，轻重的区分取决于致伤因素的性质、强度、作用时间的长短、受伤的部位及其面积的大小、深度等等，这个需要详细的了解。从以上损伤的分类来看，大家应该看出来了吧？这些分类对诊断损伤的临床诊治是非常有意义的，它是我们临床诊治损伤纲领性的东西。我们临床治病的时候，要先有个基本的框架，然后再根据每个病的特点进行针对性的诊治。这个基本框架，我们每个人是要心里有数的。当然，损伤的分类还有2种，一个是按照伤者的职业特点分类。一个是按照致伤因素的理化性质分类，
这两个分类留给同学们课后按照我们上面讲解的思路自己去学习和归纳总结。好，今天的我们课先到这里。